讲到理财，相信大多数的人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要怎样省钱，还有要怎样存钱。但是如果你对于理财就只是专注在存钱和省钱，那么你就错了。因为在理财的路上，有时候学会怎样赚钱，远远会比专注省钱来得更重要。嗨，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创富商学院。如果你想靠理财成为有钱人，这部影片你千万不可以错过。今天我们一起讨论理财的四大误区，让你知道为什么理财不应该只是专注在省钱，尤其是最后一个，我发现大多数不理财的人都是这样认为的，所以一定要把影片看到最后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我想让你知道这个频道是跟你分享投资理财还有财商知识的地方，帮助你达到财务自由。如果你也想跟我一起提升你的财商思维，那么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还有打开小铃铛。理财误区一，理财只是把钱存下来。讲到理财，很多人第一个想到的是理财就是把钱存下来，但是这个观点是错误的。如果只是把钱存下来，钱的价值会因为通货膨胀的关系而贬值，让你存下来的钱越来越没有价值，这样反而是在浪费你的钱。假设你现在存10000块，但是因为通货膨胀的关系，所有东西都涨价了，一年后的今天，你的10000块可能就只能够买到原来价值9000块的东西罢了。虽然你的钱保持不变，但是实际上你是在亏钱的，这个就是通货膨胀造成钱贬值的影响。就算你不花钱，你的资产也会慢慢贬值。有些人可能会认为把钱存在银行是最安全的，可是往往这一个操作会让你无形中让你的钱贬值，而他们又会觉得投资是一件很难的事，要想在投资上每年都赚钱更难。其实我想告诉你，投资不是一件很难的事，只要你肯开始，那么就会有很多投资的方法可以让你开始投资你的钱，并且让你长期赚钱。我也建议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跟你分享更多关于投资理财的讯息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。真正的理财不应该只是专注把钱存下来，而是要好好的利用你存下来的钱，透过投资让你的钱帮你赚到更多的钱。只有我们把存下来的钱用来帮我们创造更多价值的时候，那么存钱才有意义。第二个理财误区，理财就是专注怎样省钱。很多人在理财上太过 focus 在怎样省钱，他们在买东西的时候会花很多时间去货比三家，做很多的研究，只为了找到最便宜性价比最高的东西才会舍得出手买。他们甚至会花上好几个小时，甚至是好几天的时间在网上看直播，只为了买到最便宜的东西。不是货比三家找到性价比最高的东西不好，而是这样花大量的时间只是为了省那一点钱，这样你反而白白浪费了时间成本。假设你花了好几个小时甚至是好几天的时间找到最便宜的东西，帮你省了一些钱，但是你却忘了你花的时间是可以帮你创造出其他的价值的，这些时间你甚至可以用来赚到其他的收入，而这个失去的收入就是你花的时间的成本。虽然节流是很重要，但是开源更重要。我们在理财的时候不要只专注在省钱，而是要更加专注在怎样赚更多的钱。如果我们好好利用时间来增值自己，甚至是赚更多的收入，赚到的钱是肯定可以比省下来的钱还多的。因为你再怎样省钱，你能够存下来的钱绝对不会比你的收入来得高。更何况我们每个人都有最基本的基本开销，再怎样省也会有一个极限。但是如果我们好好利用下班后的时间，可以为我们创造出来的收入是没有天花板的。省钱和开源是互相对立的，我们需要在两者间找到平衡点，才可以让我们实现我们的理财目标。第三个理财误区，理财就是能省则省。有些人为了省钱，把很多不应该省的钱都省下来，而这些钱你省得越多，可能在未来会让你亏掉更多的钱，例如买保险的钱。有些人为了能够省钱，所以都不买保险，甚至认为买保险是浪费钱的。但是如果这个人在努力赚钱省钱存钱的时候，虽然他把买保险的钱都存下来了，但是如果突然一场意外发生在他的身上，他需要很大笔的钱来支付医疗费，那么他之前努力存下来的钱都被逼用来花在医药费上，甚至需要借钱来偿还医药费。但是如果他在努力赚钱的同时也买了保险，那么保险会帮他支付他的医疗费，甚至是生活费等等，他辛苦累积下来的财富就不会有任何动摇。买保险不能够改善我们的生活，但是却可以避免让我们的生活被改变。我们理财一定要学会分清楚哪些钱是必须花的，哪些钱是想要花的。有些钱不止不可以省，甚至是可以越花越有钱的。这里我想跟你分享哪些钱是应该花的钱，而且花了会让你越花越有钱。
第一，花钱投资自己，帮自己增值，赚到更多的收入。第二，花钱买保险，保护我们的财富。第三，花钱建立好的人脉，好的人脉是能够帮我们达到财务自由重要的资产。第四，花钱投资，让我们的钱帮我们赚钱，创造更多的财富。第四个理财误区，没钱就没办法理财。很多月光族都是因为他们认为不需要理财，所以才会月光。因为他们认为每个月的收入都用到没有剩，根本没有钱可以理。而且就算他们真的有理财，在现在这个低收入还有高生活开销的社会，他们能够通过控制花费而存下来的钱也是非常有限。所以很多年轻人就索性放弃理财，选择过着精致穷的日子。但是如果年轻人想要突破这个瓶颈，那么他们就要专注在怎样开源，赚到更多的钱。道理很简单，如果你的收入只是维持，但是生活开销是一直起的，你能够存下来的钱就会越来越少，甚至最后变成入不敷出。但是如果你能够让自己赚到更多的收入，那么你就可以突破这个瓶颈，慢慢累积你的财富。所以如果目前的你处在每个月没钱可以理的处境，不妨往如何提升你的收入开始，比如利用下班后的时间创造你的第二收入。理财并不只是单单要我们专注在省钱罢了，我反而觉得想办法赚到更多的钱，再配合合理的规划，好好利用我们的钱，才是理财最重要的事。那么你认为理财是开源重要还是节流重要？欢迎在影片下面留言交流。如果你喜欢这一类影片的话，也希望你可以帮忙点个赞，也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打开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提升我们的财商思维，早日达到财务自由。好了，这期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